权利，你不关心政治，理所应当也就没有人关心你了。农民不关心政治，只能是温顺的羔羊；工人不关心政治，只能是受剥削的奴隶；知识分子不关心政治，只能是权贵的木偶；企业家不关心政治，只能是养肥后待宰的食材。当一个人告诉你他不关心政治、不参与政治的时候，你从他那张脸上能看到什么？愚昧、麻木、自私、猥琐、冷漠、无知、算计、阴暗、狭隘、懦弱、愚昧、懒惰、逆来顺受、随波逐流、任人宰割、得过且过，一脸奴才相。其实他们不是不关心政治、不参与政治，只不过是表达一种明哲保身的姿态，而这种举动也是政治。他们所谓不参与政治，只是在权力面前不参与正义罢了。他们没有这个勇气站出来说话，因此他们相当于沦为权贵的帮凶。不关心政治的人其实很可笑，就好比打工者不关心自己是否有双休，是否有五险一金，是否能按时拿到工资，是否能有法律保障。可以说，你身边的一草一木、阳光、空气、食品、衣物、道路、饮水，没有一件事和政治无关的。请相信身边关心政治的人，关心政治的人才是真正关心这个国家、关心社会、关心你的人。请所谓不关心政治的人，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挺起胸膛，挺起脊梁，拿起应有的良知和责任吧。最后再次对不关心政治的人说一句：人可以渺小如蝼蚁，但不可以扭曲如蛆虫。认同的朋友们请点亮小红心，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看到老百姓的心声。